长安公批皇帝下律啊，斗美不归，御骗岳西8人们。皇帝来句，岳西因还不难噶，岳西因不知呢，哪是逻辑？没岳西因，万纲不是讲非语，长安公讲到个本事露出来，擦啦，10倍为好。帮同抽起来，我皇帝神困说帮吊蛋，真的。长安公想想，昏君啊昏君，我也看一看那个骨头硬到啥个程度。一顿生活靠得你吃不消，嘿嘿，那若是因为是呱呱的高本我到辰光，我照样身登大宝。帮同叫公伯私人。得气之恨，上莫之手，这个皮皮上去积极杀人。可一边胸门里松一松，可一边胸门里唱一唱，靠到后来，这个皮皮啊，像雨滴这样猛震皇帝的身上，啪啪啪啪啪。皇帝作孽。出数十二种痛，从来闻70口。现在非得生老痛，心里想高你痛，懊悔非分。了，我杀起王兄还无法听，我要偷离女神。王兄固定着已经劝我干，说皇帝啊，为此内哈。为子国家所及哈，为子江山哈，你再也非偷离女色着，再也偷离女色，终有一日也出毛病的。为一位王兄莫奈何，他已经劝我，虽说还无难听，但是终归是为我哈，我还只当二帮夫。那么谁家？但梅家长见儿子梅妃起定做玫瑰这说皇帝啊，儿子在你身边着。一见不是身见，非在偷离女神。我答应的应，杀气不出声来忙起他姑姑人啊！了，杀气也打儿子拆开来去，随手拆开去，我杀气也打草高上比武走亲了。随手走之亲嘛，我咋知杀气能个谁也东方路真人。唉。了神人必大，水东暴雨淋。
不懂。坚定若是把应该不了狗肉饼，如莫奈何狗肉饼个被中量腐肉，我儿子个江山为分哎。但是想着个被中量，也提起自家的王兄狗丁人，想王兄啊，本当我出来杀鸡也最些了，我想的美好的。王兄我归头，又把王兄在当里
生能好于你，地府贼须弟兄心。想到自己心悲情，他一心一片很深。你皇帝们了啊了，帮他们彼此也稳定。一比叽叽啥子，可那个身浪向皇帝到底是人啊？哪吃得些？石上头里裹上眼睛们是没人出黑，人头一阵昏子枸杞，啪啪啪啪，帮同的彼此分庭。当一边胸门是松一松，一当一靠的，咦，这是当得现在两样了。刚刚当上去与反应，啥个反应好不像哦！啪，一鼻子上去，皇帝的手反帮掉下来，一鼻子上去，搿张面孔，一鼻子上去，三个啥？讲得难听点，有点像登卡登不起。但是现在鼻子上去没反应，头一晃眼睛闭拢，人当然了像割牙鱼条个来回回，说明啥？昏过去着，来昏过去，我再这样看啊，否则我看了了，你也不通，我没吃了啥，反不上？那现在可以一鼻子送他那个性命了。啪，鼻子伸出来，视力像重新进一进，砰，拎起来。这个辰光，帮同一张眼睛里个黑娃要喷出来的。我拿当一鼻子往里口浪头浪上去，啪一来，我好挡得里那行，挡得里口浪头一撇两半呗，不客气，鼻子一个部队忙正皇帝口浪头浪。谁来一个辰光，旁边的车过来一个人哪里马门浪响，打了嘎啦啦一阵。哇！这个一步上来，帮同的人为立不稳，李道头啊，啥人啊？那么还是莫内务，不是的。莫内务啊，来日进来的，那路浪为分到谁要得个？啥人呢？帮同一看，我啥人但是超美功，口袋狗是阿要不灵。到屋里去杀心子，哎呀，对帮同忙忙，若是报应分到谁昏君，你在还看上你的？不来管，吃饱了你谁也不是你的，我皇帝做不成功啊，是眼睛走之力。好徒弟啊，休得鲁莽啊！等到玉玺宝印到手之后，这个昏君我再交给你处置。对呀，哎呀，我那忘记这个呢。若是把人啊分到手，靠啥昏君？靠啥昏君话事体在？使我皇帝做不成功，将来我还不走呀？对，鼻子啪，旁边躲一躲，关上，放下来。两个庄丁过来，啪，电视上绳索架脱，绳子一松，皇帝下来了。被上人子那里架脱，贴贴里没反应，脚脚里没动静，旁边有栋水了海，搿栋水拎起来，哗，夹头夹脑就上去，反应来着。那么真叫皇帝第二次第二三个，嘿，我身体也算可以个，假使像我掉了浪一顿生活下来呢，
别讲得势，升堂叫上来没用上的。皇帝呢，皇帝叫郁郁首心，眼睛慢慢叫张开来，那眼睛老张开来，长眉公门呢，有时间呢。皇帝咬紧牙关，摇摇头，不开口，啥了不开口，不能开口。说你，皇帝当得那行当得女容的内伤，内伤谁都靠挖的。皇帝现在拿为分析，两个原因：一，功夫好。那当个辰光离原子功并得了，二皇帝营养好，平常吃得好，抵抗力强。一般老百姓这样吃，帮通这个一顿生活，老早死脱的。皇帝皇宫里向吃的就好，山珍海味、龙肝香肉，山珍海味是真的。龙肝了香肉嘛，搞个，龙大家晓得，那咱们不在，是吧？想不到肉还吃个，后面个那句挨上去硬扎在这个，为啥要是硬讲？体现皇帝的身高，别人吃不着个龙肝香肉，其实嘛，三个搭吃素枣一样的，样样有个。靠阿来在，其实嘛，队伍比中噶，是名字不等于实质，但是一样不是真的。啥个么子？人生以后，头脑哈日我，搿种么子营养就好，是吧？人参一般人吃人参是药材人参一眼眼的呀。现在中药店来去看，两根自来虎帮的这样东西啊，刚眼虚虚的，没啥价的。皇帝吃的搿种药材人参是，侪是进贡得来拍马屁。搿种药材人参比大米线都要粗，是吧？你拿来高兴的时候，咬好了，咬一口，现在讲起来啥价的？老百姓不能当皇帝比的，所以两的事慢慢叫醒出来，醒不醒出来，看不能看，一知多才是个血。本来内上当上血涌上来，皇帝呢不吐出来，讲到们一吐血，顶个皇帝身高一口气，虽然讲一口气难过，还要一口气，但是现在个皇帝嘴巴里搿个一嘴巴血已经咽不动500个的气力一口气子，不能开口，嘴角旁边已经有一滴滴个血辣浪淌出来着，所以咬紧牙关，只能摇摇头。那是讲摇摇头，长眉公刚你喊你啊，昏君啊昏君，那个骨头都硬了海嘛，没好啊！你不开口，再让你吃口头，让吃口头，当日死了，归到死了里，你身上才是个伤，去进那个死里，你痛啊，痛得你吃不消，痛得你哇啦哇啦叫居民，到这个辰光，只要你肉是已经搞出来，痛痛快快一刀解决你，归啥？当日死了。一方面观察当日死了，一方面高台非要怕人口水，为啥非要怕人口水？哎呀，我个死了别人信不上，相当硬币，我个死了是机关下头，怕人口水变成讲此地无人300两反而不灵。一方面皇帝关下去，一方面嘛回到书房里帮通一道跟进来，师傅啊，侬眼睛门前拿弄法，肉吸引了啥？然后肉吸引西书房
说来没。咦，阿伟真的问答出来啊！哎呀，真的问答出来是该搞的。对面昏君看这个种强调的，我不让鸟西人我白落落管。嘿，茶美公一想，有了，没是那啥地方，能个当里了。昏君你这个真实身份告诉我能，说明欢喜我能，很有可能鸟西人是搞不我能着。哈哈，昏君啊昏君，那个鸟西人搞不能噻，个搞不啦我能我样个，我觉得起码能我啊。对，是茶美公想到了，吃屎了。但能当了我的怕上衣裳一了，忙着女郎飞人等等等等等等等。女郎想茶金定是心急时分，皇帝无情不救人光，最怕心腹对后妹去请。想不到后妹上来吧，来压了心狗呀，塞不了希望里啊！但罗大气惨，导致后妹屋对茶家长嘎嘎滴滴心思一高头嘛，身具严重不敬，那么真心切，哎呀，出啥事体噻？现在那当里拉下他屋对了讲，哎呀，你多人呐，人家罗他气着你，哎，记起了这个上去，父体跟着有声音，安慰皇帝主宰，人当熬的一口，只要一个字，有的500年，有爹，万岁呢？想不路上来几次一个礼，来开门来得一个，礼也不进，加上牙。马上来问皇帝，哼，都名贵妃做得来混沌的人。你家官人在什么地方，我都知道。在哪儿了？进屋再说吧。哎，好嘞，有爹，快里边请坐。坐吧，坐吧。爹爹，我家官人呐。慢着，我先得问你。问什么？你怎么知道你官人乃是当今的万岁爷的？哪位写的嘛？你帮我看我洗报应，报应为凭，我相信你一国之君。也想讲，哎呀，不中！现在这桩事体啊，警察都不够，看上去卖力有凭。为啥皇帝不上来，要一个子上来？上来随了门。当心点啊！我洗报应镇国之办，真正有点啥个事体，我再脱口而出子，我洗报应不把我拿对的是皇帝。对呀，妈妈的也不晓得的，皮皮里，有爹，他对我说他是一国之君，我看他这个人，这张脸一副帝王之相，故而我就信他了。还刚才，这张面孔看得出个，晓得来个玩意皇帝，面孔上像是个皇帝，没个，我妈能看出来，你哪看得出？呵呵，那骗我。孩子，爹，我看他一定给你看什么凭证了。啊，什么凭证呢？不见凭证，我的女儿聪明伶俐，你不会相信的。有爹，什么凭证呢？这个凭证可只有当今皇上才有。是什么？玉玺宝印。玉玺宝印？哎，对对对，玉玺宝印。有爹，这玉玺宝印是长的呀，还是短的？是圆的呀，还是扁的呀？要细个嘞，能当大将啊！长个了、短个了、圆个了、扁个了，全部你搞出来了。哼，搿么是讲小开天窗说亮话。孩子啊，爹也不瞒你。怎么了？这个昏君被我关起来了。哎呦，听这个上海话，三个星空一个霹雳，被那皇帝关起来着，是对不了皇帝脸上问。
因为我追那个先生。不过君定这一想，刚刚我办事要靠我在里拍手拍脚，那眼睛一闪，突然变过一黑皇帝，这个里下悲于文章。老爹，您已是当朝的国丈，为何还要把万岁爷关起来呢？哎呀，孩子，你可知道我这么做为了我，也为了你呀。此话怎讲？你可知道家里的家财哪里来的？祖上做官传下来的呀。不，祖上没人做官。18年前，你老爹江湖上我杀人放火做强盗抢来的。哎呦爹，原来你是个狗强盗啊！奇怪，凭子夫妻上当蒙贵讲的，曹美公气得了这威胁，哈哈哈哈！骂得好，我是狗强盗，你是狗崽子。哟爹，你怎么能这样呢？我为什么不能这样？孩子，你可知道你老爹苦心经营不容易呀。若吸引口之下，老夫1万为将领，那帮人只想内中人，满门抄斩，谁都风雨命。我这个底牌被人知道，满门抄斩啊！李国要我造反，我怎么造反？我现在昏君在手，玉玺宝印到手，我就是皇帝，我为什么造反？我不造反，他把我过去的事都要消出来。哎呀，这个是消穿喽，满门抄斩都得死。孩子，现在我只要拿到玉玺宝印，我就可以升等大宝。我做了皇帝，你也身家百倍呀！只要我能把龙鼎收，你堂堂公主，神神能真女儿啊！就都已明白，法女儿，你快叫成我心眼。孩子，这么好的办法是好头的庞通给我想出来，时不再来，机不可失呀！哎呦，想想呀，你嫂子帮同我到位了，开心了，好生的让来求求呀呀，爹。
我一定在万岁爷跟前替您求情，求他饶您不死啊！什么人到现在这个地步，我去求昏君啊，你死呀死快人！哥哥猜猜，孩子，爹，玉玺宝印，你交还是不交？爹，玉玺宝印我没有呀。你再说一声不交。没有呀。哎呀，那人打死他侬吧，爹，你就打死今天吧。到底哪你要何为其说？